那图文笔刷的话，这边有像这样这种就是图文笔刷，这种就是图文笔刷。我稍微放大一下我的画面哦，这种，那其实它的笔刷就是以这一个笔触下去做变化。我现在把它换成红色了，对吗？这个笔触，因为它也是用色调，色调，我选5的话，它会维持原来颜色，对，那再等于是把这个笔触的延伸变形，延伸变形。那如果说我要自己做这个笔触呢，其实这边还有很多啦。其实如果你没有什么想法，这边有很多，艺术里面就很多，像墨水啦、书法、水彩这些事，比如说墨水好了，这边就很多现成笔触可以用，现成笔触可以用。比如说这个好了，这个跟这个好像有点像，没有，哦，感觉上哇，受精体，对，可以吗？蛮像的。昨天你自己说的吧？对哦，很像啊，对啊。好啦，因为前面有顿一下嘛，我们是要拉，这个没有啊，这个前面比较有力道，对没有？这边很多现成的可以用啦，其实可以用，对不对？这上面题，对没有？乱七八糟题，对吧？可以用，现在还蛮不错。不过那你说，但是这边有很多笔触，但是就少一个，哪一个啊？就是我要用的那一个，什么什么好，所以说我要自己做笔触怎么办啊？可以的，比如说我要做一个藤蔓这样做一个三角形就比较快。有三角形是藤蔓的，来多边形按一下下不是变三角形吗？按序电它垂直，我先填个颜色了哈，我填个绿色好了，深一点的绿色倒过来我把它压扁一点，压扁一点假设这样那我想把这个当做我的笔触来用，来这边呢笔刷面板打开，我把它拉进去，那又问你干嘛做线条图笔刷了确定，打开，开出线条图笔刷的选项那第一个要先做选择就是方向你在画的时候呢，方向是怎样呢？是由上往下画呢，还是由下往上画？以这个来讲，应该是上或下嘛。那我现在是想从根部往上画，所以我要把它倒过来。那这两项大概就不用选择了啦，对不对？这两项笔触的方向绝对是错的嘛，不是往下，就是往上往上往下这两项，往上这样画。好，先这样按确定。这边就多一个笔触出来了。那我这个可以先丢掉选到这个笔触，拿出我的笔刷，绘图笔刷我就可以画出这个来，可以吗？就可以画出来。不过呢，现阶段它都是一样粗细都是一样粗细可是我想要有一些变化呢，来点两下这边有3个变化：一比例缩放，伸缩以符合长度，跟在参考线之间伸缩那我刚才用的是伸缩以符合长度也就是说笔画本身不会变细，你把它拉长，只是把长度拉长，但是宽度是不会变的我们现在如果我们去预设的是这一项嘛所以把它拉长宽度是不会变的，短一点，宽度还是这样，长一点，宽度还是这样，不会变，知道吗？那如果说呢，我们选择这一项依比例缩放，也就是说呢，当我的线条比较长的时候，它就会比较长那线条比较短的时候，它就会比较假设线条比较长的时候呢，它会比较宽线条比较短的时候，它就比较窄，其实就是比例嘛拉长的时候它的宽度也会等比例的变长。我来看一下是这样我先保留笔画，这是一般的状况。我现在呢拉短一点是这样拉长一点是这样，有没有会不一样哦。当然啦，太粗了，这边是太顺了，对吧？我现在呢把它固定呢，这边缩小一下。缩小的时候你可以预示一下我要画藤蔓搞那么粗干嘛？对，这样好了。好，保留笔画，把这些都先杀掉来，长一点它比较粗；短一点它就比较细，没有？长一点它就比较粗，短一点它就比较细。就是不过这也细的太夸张了，把它再拉到依照自己的需求嘛这样好了。我要画一棵树吗？不过树的话，这个也太柔软了吧我画一棵树好了。树的话，那颜色当然要换掉，把它换成棕色咖啡色画出来。也没咖啡色上色忘了转上色这边换成色调及浓度嘛，对不对？好，确定。我把它套用是笔画，有没有变色了好，
那画的时候呢，我就会这个画一棵树，先画主干，这是闹鬼的树吧？对啊。哦，不过这个有点难弯了，对啊。这个以前我们在学国画的时候，就是学什么画什么鹿角枝啊，哦，我都把鹿还给老师了。我这边在这边碗高，对不对哈？但是呢，你会发现越细的笔触呢，越短的笔触它越细，有没有越短的笔触它就越细，越长的笔触呢，它就越粗，这边这边就多余了，对不对这边再出去就好了。好，哦，这个想起以前在学校画国画的那一段惨痛的日子我最讨厌的就是两种笔，两个课程，一个是毛笔课，书法跟国画这两个课程，因为都同一个老师，那老师神经病，你知道吗？对啊，对啊，好了，等一下神经病的事迹，等一下再跟报告书画好了，被我们老师看到一定会揍我，对啊，画成这个德行。哎，我稍微把它调整一下，现在断掉了调一下，到我后了，我慢别倒。我刚才在画的时候就应该要小心了到我后，会特锤啊。按上下左右键呢去调整一下。好了，算了，不那么认真干嘛？来，这是画树干的部分。好，那我要画叶子呢？哎，刚才我叶子呢？好了，自己再画一个叶子叶子呢，我随便画。来，这边有一个叫点滴笔点滴笔那点滴笔呢可以直接算了这是韩籍吧？对哈。我看我还是直接用这个椭圆形来画一下了来，我画一个椭圆形然后呢，笔刷这个我点一下了啦点一下叶子，简单一点就好了这边呢稍微缩一下那叶子不就绿色吗就绿色倒过来一下倒过来一下那我再画个梗梗的话我就直接我好紧张因为时间来不及对梗就三角形了三角形那就扁一点来那这个叶子弄淡一点了好像哎呀弄错了，外框不要了好了这样那刀可以但是我这次呢，这个不是要当图样笔那个图样笔刷那个散落笔刷，我是要当线条图笔刷我把笔刷打开来丢进去线条图确定好方向也是由下往上依比例缩放确定小一点的小一点好先确定来先烧掉它画画看一样笔刷拿出来不是你是这个对不过呢形状变得有点莫名其妙伸缩以符合长度还是这个没有问题了只是我画的好像这个好像太细了不要这样好了好那你看一下画的时候你画大一点叶子就比较大小一点叶子就比较小而且还可以自己转方向另外当然你要选择上色这个那你在画的时候比如说我这边呢马上点颜色你可以画不同的颜色的叶子方向呢你画小一点的叶子它就会变小画大一点的叶子它就会比较大方向可以自己决定自己决定或者先去扁或者先去扁不过一棵树的叶子都要一个一个画画完大概明年了没有了开玩笑可以这样对慢慢画大一点的叶子哇这也蛮修多吧给它洗小一点好了对吗画鸡的羽毛不是鸡鸟的羽毛也很好用也很好用不过这棵树呢五颜六色应该是附近的化学工厂害的吧对不对怎么会这样呢可以吗方向可以这样画来给各位看